小朋友，你知道吗？生活中常见工具，从简单的螺丝起子、订书机，到复杂的机械，如轮船、汽车等，很多零件都是利用简单的杠杆原理哦。那么，什么是杠杆原理呢？简单的说，老师现在手上有一把尺，接着再拿出一小块橡皮擦，顶住尺之后，就可以轻松地抬起桌上的文具用品咯。请仔细看，现在的尺就是所谓的杠杆，而用来支撑尺的橡皮擦，则是杠杆的支点。老师用手按住尺的位置，就是杠杆的施力点，而文具用品摆放的位置就是抗力点了。其中施力点到支点的距离就称为施力臂，所以抗力点到支点的距离便称为抗力臂了。利用杠杆原理所设计的简单机械种类有杠杆、轮轴、滑轮、齿轮、链条与皮带。你们想知道如何利用杠杆原理所设计的简单机械来帮助我们达到省时或省力的目的吗？现在我们来透过以下的实验一一告诉各位。现在我们透过杠杆实验器来操作省力与省时的情形。首先将物体挂在杠杆的左臂位置，这时左臂物体到支点的距离称为抗力臂。接着在右臂相同距离悬挂砝码，此时砝码的重量等于物体的重量，悬挂砝码的位置称为施力点，而施力点到支点的距离则称为施力臂。接着把砝码悬挂的位置往后移动，发现无法平衡，这个时候便需要减少砝码的数量才能平衡。你们有没有发现，当施力臂加长或大于抗力臂时，可以减少砝码的数量，而这种砝码数量的重量小于物体实际重量的情形，就称为省力。要是把砝码悬挂的位置往前移动时，则是发现需要增加砝码的重量才能平衡。所以，当施力臂缩短或小于抗力臂，在平衡时，砝码的重量会比物体实际的重量要大，这种情形就称为费力。小朋友，你们一定会觉得奇怪，在什么情况下会需要操作费力的杠杆呢？请各位仔细观察比较，物体和砝码升降高度有没有差别？看到了吗？砝码升降的高度比物体升降的要少，也就是说，在费力的情况下，施力点所移动的距离会比抗力点的距离要短，这种情形就称为省时。现在请各位推测看看，之前在施力臂较长的省力情况下操作杠杆，是省时还是费时呢？答案是费时，猜对了吗？所以，利用改变支点或调整杠杆中施力臂与抗力臂长度的比例，就可以让我们达到省力或省时的目的。但是要注意的是，在省力的情况下必定费时，同样的，在省时的情况下必定也费力。最后，再让各位猜猜看，根据前面的实验推论，当施力臂与抗力臂等长时，是既不省时也不省力，那这种形式的杠杆可以帮助我们做什么呢？
可以改变施力的方向。各位看出来了没有？现在要介绍一种利用杠杆原理所设计的简单机械。这种机械称为轮轴，通常大的圆称为轮，而小的圆则称为轴。它是由大小两个圆盘以同心圆的方式重叠在一起，所以轮转一圈时，轴也会跟着以相同的方向转一圈。现在我们分别在轮和轴上挂上积木组，同时调整两边积木组的数量，直到平衡为止。平衡后，有没有发现轮上所挂的积木组数量比轴上要少？这就表示轮上只要挂一组积木的重量，就能举起轴上两组积木的重量。也就是说，用轮来拉轴上的物体可以省力，同时从轮的移动距离比轴要长，可看出是费时的。反过来，用轴上两组积木的重量，只能拉起轮上一组积木的重量，所以便是费力。同样，从轴移动的距离比轮要短，可看出是省时的。现在把轮轴的工作原理对应杠杆的构造后，发现轮轴也是利用杠杆原理所设计的。归纳实验后发现，以轮带动轴时，施力臂大于抗力臂，所以会省力但费时；以轴带动轮时，施力臂小于抗力臂，则变成费力但省时的结果。接着再介绍另一种利用杠杆原理所设计的简单机械，这种机械称为滑轮。首先将滑轮固定在架子上，再用绳子绕过轮子。只要拉动轮子一端的绳子时，便能带动轮子另一端的绳子来拉起重物。这种机械设计就称为定滑轮。现在我们分别在滑轮两边的绳子上挂上积木组，同时调整积木组的数量，直到平衡为止。平衡后，有没有发现两边所挂的积木组数量相同？也就是说，用定滑轮来拉起物体时无法省力。同时，从绳子两边积木组移动的距离是相同的，也可看出它是无法省时。但从杠杆原理来看，定滑轮只能改变施力的方向。现在把定滑轮的工作原理对应杠杆的构造后，印证实验发现，定滑轮的半径固定，所以它的施力臂永远等于抗力臂。接着换成将绳子一端固定在架子上，另一端在绕过滑轮后拉起绳子，便能同时带动轮子上所挂的重物。这种机械设计就称为动滑轮。现在我们用弹簧秤来测量滑轮加重物的重量，大约是70公克。接着我们透过动滑轮再一次测量滑轮加物体的重量，大约是35公克。也就是说，用动滑轮来拉起物体可以省力。同时比较绳子向上拉动的距离比动滑轮上升的高度要长，可看出它是费时的，而且物体移动与施力的方向是相同的。现在把动滑轮的工作原理对应杠杆的构造后，印证实验发现，动滑轮的施力臂就是直径，
永远都是抗力臂，也就是半径的2倍。归纳实验后发现，定滑轮的施力臂等于抗力臂，所以不省力也不费力，但可以改变施力的方向。而动滑轮的施力臂永远是抗力臂的2倍，所以是省力但费时的工具。接着再介绍另一种利用杠杆原理所设计的简单机械，这种机械称为齿轮。它和滑轮相同，但滑轮是用绳子互相联动，而齿轮就必须相互接触才能转动，所以齿的大小必须相同，使得大齿轮的齿数会比小齿轮的多。现在将大小不同的齿轮固定在架子上，转动齿数30齿的大齿轮1圈，发现齿数20齿的小齿轮会转1圈半。接着再以小齿轮带动大齿轮，发现小齿轮转1圈，大齿轮还转不到1圈。实验发现，由大齿轮带动小齿轮可以省时，而小齿轮带动大齿轮则是费时的。此外，齿轮接触相互转动时，2个齿轮转动的方向是相反的。现在要是把齿轮分开，再用链条连接2个大小齿轮后，分别转动大小齿轮看看，和先前齿轮相连的情形会有什么不同？看出来了吗？不管是大齿轮带动小齿轮，还是小齿轮带动大齿轮，齿轮相连和透过链条传动所带动的圈数都是相同。但透过链条相连时，会由原本2个齿轮相反的转向变成相同的方向。接着把齿轮换成皮带试试看，你会发现情况是否也和链条相同？所以链条和皮带一样，都是用来设计作为传动的简单机械哦。现在各位已经知道，透过链条和皮带可以传送齿轮和滑轮转动时所产生的推动力。其实挤压针筒使液体流出时也会产生推动力。要是把这种推动力透过另一个针筒来接收的话，就会像链条和皮带一样，可以传送齿轮或滑轮所产生的推动力哦。小朋友，生活中有许多工具都是利用杠杆原理所设计出来的简单机械，它能帮助我们达到省时或省力的目的。由实验证明可看出，没有一种杠杆工具既省时又省力的，因为若想省力，就必定会费时；同样的，若想省时，也必定会费力。就算不省时也不省力的话，也会具有改变施力方向的功用。现在你们已经知道杠杆原理在生活中的应用，也能试着去发现生活中还有哪些是利用杠杆原理所设计的小工具哦。